火箭定妆照强势发布，威少队内第一潮南美跑了，哈登逗比气质不改。北京时间9月28日， NBA 火箭迎来了球队2019-2020赛季的媒体日，并发布了定妆照，火箭众将个个生龙活虎，显然已为新赛季做好了充足准备。而刚刚加入球队的拉塞尔·维斯布鲁克尤为兴奋，威少满脸洋溢着自信与兴奋。最近新换的沟壑头发型与球鞋尤为引人侧目，队内第一潮男的地位没跑了。不得不说，威少穿上火箭球衣还真有点小帅，不知新赛季火箭零号大将能否与火箭众将产生惊人的化学反应。而据火箭主教练透露，他计划下赛季将会分别给威少与哈登13分钟单独带队时间，而剩下的22分钟两人将会同时在场上。